仙儿同学，你也来啦？嗯，我只是……修罗大人，我们来了。我美吗？我呢？太好了，你们两个都来了。不是要讨论表演什么节目吗？不如来一曲噪音大乱奏吧。放浪之音，他们被噪音惊附身了，拉布拉布拉布啊！啊！我这声音好难受啊！那我们是不是又要输了？你怎么总是灭自己人的威风，长他人的志气？